大燕山的第二天，今天呢下着比较大的雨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大燕山为什么叫大燕山啊，就能看到很多类似于烟的这个雾气啊，包括像类似于低矮的云一样在山间呢飘着，然后就像冒烟一样。好，拉近点看一下这儿，是不是就有一种烟雾缭绕的，然后从山上冒出来的这种感觉。虽然下雨呢，在这边可以看着这个山景啊，刷刷手机，听听雨声，然后呢，在这边看看视频，看看自己喜欢的一些综艺节目，我觉得呢也是很舒适的，很惬意。那么考虑到下雨的因素，我们决定还是下山，但是没想到下山之后呢就晴了啊，真的是东边日出西边雨啊。现在我们来到这个 Pigeon Forge 小镇里面的这个 Pigeon Forge Island 去玩。这个 Pigeon Forge 呢可以翻译成鸽子谷。那这个 Island 呢不是一个真正的岛，它是一个集各种商店和餐厅的一个游乐场。在网上呢也有人把它评为田纳西州的首选景点之一。那么它这里的商店呢有很多是那种体验店，就是它出售的是娱乐项目。比如像这个密室逃脱啊这样的游戏体验店，整个这儿的游乐场的地标呢，我觉得就是这个摩天轮了。一会儿准备上去体验一下。这些店在这个外观的装饰上呢，确实也都挺有特色的。在这边呢，这个全套的门票啊，大概是35，然后你也可以选择单项的一些项目，每一个呢大概是5块钱这样。这些个项目呀，包括这种旋转木马啦、摩天轮。还有一些蹦床啊、升降机，除了那边呢有一个是吊着的来回走的那个以外，剩下的都是包含在里面的。除此之外呢，这边还有很多的餐厅啊、烤肉，还有一些很有特色的商店。整体的这个街道的感觉呢，跟这个迪士尼的 Springs 就是特别的像，因为很多的这个餐厅啊跟商店都有一定的主题跟特色在里面。整体的这些餐厅呢，也是以烤肉为主，烤肉配啤酒，比较符合这个南方人民的一些文化。这里呢，也不失为一个在大燕山旅游的时候，从国家公园里面换个心情，来这边购物、休闲、娱乐的一个好场所。除此之外呢，这个音乐喷泉呢，也是隔一段时间呢就会上演一首音乐，然后配合着音乐呢，翩翩起舞吧。好多人呢就在这边呢有一些座椅呢，在这边可以直接观看这个喷泉。我估计呢晚上的时候呢肯定会更精彩。这里面比较有意思的事儿呢，就是这里啊，各项娱乐活动持续到12点，晚间的这个12点，还会彻底的关闭。然后餐厅呢大概到11点这样。仔细看喷泉的下方呢，其实也是有一定的灯光的。所以晚上呢，这儿应该会更好看一些。反正好多餐馆呢都是挺有名气的餐馆，晚上看看选一家呢品尝一下。现在呢，我就在这个摩天轮上面看看整个这个 island 的一个全景，包括大燕山的一个景象。现在呢，摩天轮在逐渐的上升。整个呢，这是一个小趟，有好多的娱乐项目。远处的山上能看见一排的这种小木屋，大概呢就是我们住的方向上面。这边还有游乐场里面比较原始的玩具枪模拟训练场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还挺好玩的，就是它是一种攀岩，然后滑轨的一个大型的，算一个大玩具吧。这个相对来讲呢，比较考验体能，然后略带一些刺激的一个项目。这边的这个餐厅啊，饭店非常的火爆，等位呢要2个多小时，所以我们就只能选择去外面的饭店去吃饭了。那发现来到外面呢，这些餐馆等位的人也不少，也需要大概45到50分钟，所以呢，建议最好还是提前能够预定一下。
这就是鸽子谷的夜景了，这里号称呢东部的拉斯维加斯，因为它这里呢也是有各种各样的建筑，而且每个建筑呢都有夜景的装饰。营业时间呢虽然不是通宵达旦的，但是呢也会开到比较晚，所以呢这一点上也跟拉斯维加斯比较相像。只是这个鸽子谷的娱乐的模式呢，属于主要是以游玩为主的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一个行程了，明天继续。